家里荔枝多到吃不完的话，一定要试一下做这个荔枝鸡肉包。荔枝的清甜与鸡肉的鲜嫩，甜而不腻，咸中带鲜。接下来的步骤很关键，您可要看好了。买回来的鸡腿剁成小块，放入大盆里。在外面买回来的鸡腿基本上都是冷冻过的，虽然是看着新鲜，但是还是需要处理一下，才能吃着更放心。我们先往鸡腿里加点盐和面粉，再倒多一点的清水，给它抓洗抓洗。这盐水可以快速的渗透到鸡肉里，把血水泡出来，去腥效果特别的好。然后捞出来，沥干水分。调料放生抽、淀粉，用手给它充分抓拌均匀，再淋入1000食用油，给它腌制20分钟。趁这个时间，我们来剥荔枝。荔枝剥去外壳，果核给它取出来。喜欢我简单家常菜的朋友们，可以把视频点个小心收藏起来哦。下次不知道吃什么的时候呢，就可以来看看。接着锅中油热，倒入姜蒜，开大火给它爆香。把腌好的鸡腿下锅，用中小火煸炒，炒至微焦，炒出香味。放上5、6、7、8颗荔枝，盖上盖子，淋上2圈料酒，给它焖煮5分钟。时间到了，哇，荔枝的清甜扑鼻而来。再放入剩下的荔枝，少许的葱段，大火给它翻炒1分钟。荔枝的清甜与鸡肉的鲜嫩，甜而不腻，咸中带鲜。学会了，你也做一份尝尝吧。最后记得关注一下阿南哦，每天都是家的味道。